Hello， 那在加密圈秘籍的秘籍呢，其实就是坚持还有复利。首先，坚持是关键。在这个圈子里呢，市场风起云涌的，价格波动无常，但只要你保持冷静，坚持自己的策略目标，不随便受外界情绪影响，你就是最稳的那个。其次，复利效应才是实现持续增长的利器。赚到了钱，别着急花，再投进去，让复利效应帮你赚钱。时间一长，你就会发现你的财富在悄悄翻倍了。总之，耐心为王，成功不是一夜之间的事，需要耐心还有积累。这个圈子赢到最后的不是谁有更多本金，而是谁最撑得住气。